他说阿吉怎么办？七里跟我说他要给我吃他的黑森林，然后七里就跑过来跟我说你要不要吃？这种就是犯过罪然后忘记自己的罪行。哦，我想你之前高一的时候，那时候你跟那个领哦，然后那时候他突然跑过来找我，然后跟我说，我叫什么？阿吉，他说阿吉怎么办？七里跟我说他要给我吃他的黑森林，我说那时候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想说，我就问他说什么是黑森林，他跟我说，你去问他，然后七里就跑过来跟我说，你要不要吃？我这样过。你有高一的时候，我问你跟领要不要吃我的黑森林？对，你跟林说七里要给我吃他的黑森林，然后我就跑去问你说黑森林是什么？你跟我说你要吃吗？原来我那个时候就已经很我那时候什么都不知道，他说你在说什么？原来我那时候已经那么那个了。你一直以来都还蛮那个。一直在那我现在有好一点吗？没有。谢谢。我想听实话了。他们说蛋糕啦，黑森林蛋糕啦，蛋糕，蛋糕。他那时候正跟我说黑森林蛋糕。黑森林蛋糕。好笑，我已经这样哦。我好像自己都不记得了。我真的不记得。在7楼的时候，这种就是犯过罪然后忘记自己的罪行。我还说了什么神奇的东西吗？我只想到黑森林这个，那时候我真的太震惊了，因为那时候我什么都不懂。我记得好像就是你问完，我不知道也有人来问我。黑森林，对，应该是我，什么是黑森林？因为我那时候真的不知道，我就每个人都去问了一遍黑森林是什么。妈，我现在来得及报名吗？不要，我才不要给你们！我现在不是黑森林，我是红森林。等一下。